医生，我的脸好干哦，可以这样敷一整天吗？啊？杨医师，像刚刚那个患者这样敷满整张脸，真的有效吗？有啊，就当下蛮不错的嘛，至少他就把水弄在脸上。但这个做法其实有点像我们在擦保湿产品的，比如说你擦的是比较水的保湿产品之后，因为大部分是水，它很快就会蒸散掉，然后甚至把皮肤的一些水分就会顺带带走。所以当下觉得很不错，但过一段时间之后它反而会更干。那所以其实我们一般在用保湿产品的时候，大致上会把它分成稀水跟锁水嘛，像玻尿酸啊一些小分子蛋白质，它是稀水保湿。那在夏天的时候可能就还不错。那在秋冬的时候，你可能还要再上一层所谓的锁水保湿，一般就是油脂类的，不管是动物的或植物的，吸了水之后再把水分锁在里面，这样效果才会比较好一点。那有没有更快速的方法呢？有啦，其实就像韩国在流行所谓的粒珠染的注射嘛，那在台湾当然有所谓的水光针或中胚层的一个注射。那简单来说，最早当然就是把一些吸水的一些保湿产品打到真皮下，让它可以大量的吸水，就有那种比较亮啊、比较润的感觉。那后来当然还有发展出一些功能性的啦，比如说加一些传明酸、维他命 C 可以亮白，那加胶原蛋白增生剂，像乔阿鲁维贝拉可以长胶原。那这些方式其实当然有好有坏，就是它的效果很立即、很迅速，加很适合那种可能你下个礼拜就有活动，或者是最近这一段时间需要紧急状况好的时候你可以用。但是它注射的时候会有点疼痛、刺痛的感觉，再就是必须得常规的去注射，因为它大概3到6个月左右，看你的成分就会消掉，所以它必须要常常注射这样子。所以欢迎大家如果有紧急的需求，或是对水光针啊、真皮注射有兴趣的话，都欢迎大家到我们的伊肤皮科诊所来做咨询哦。